适配吉利新款远景 SUV， 内外进行突出升级。日前我们拍到了还未正式上市的吉利新款远景 SUV， 该车在外观和内饰方面都进行了升级，使得内外更加耐看，配置也有所提升。本次新车外观部分最大亮点就是新增了两款颜色，它们分别是中国红和钛金灰。新加入的两款新颜色之后，新款远景 SUV 共有五种颜色可供消费者选择，另外三种为汉玉白、玛瑙棕和墨玉黑。新车前脸变化挺大，我们可以看到格栅改为悬浮式连椅格栅，格栅整体与大灯造型相契合，更显精致。全新的 C 字形 LED 前雾灯也凸显了些许的运动气息。双色设计的轮毂蝶翼式轮毂为此次的新增配置，上市之后除最低配置外，其余车型全部配备此款轮毂。新款还增加了后视镜电动折叠这项配置，并且对车尾进行了改动，尾灯造型维持原样，仅仅做了熏黑处理。